今天 Let's Go 大玩家带大家来到这个地方呢，是有着曼城之称的大林。走在这块土地上啊，你会感受到轻松又惬意。那么究竟大林还有什么地方好玩的呢？跟着我一块去看看吧。来到曼城啊，我们要找一位硕果仅存的工艺师，他要说故事哦，用双手说故事。老师啊，哇哦，我可能要看布袋，我唔知阿公这衫哦，做这差偌久的时间？这我较早二七八遐遐，一日做差十二领。一工会当切十二领哦？嗯。上困难的部分是倒？切，伊这红阿衫细领啊，弯弯曲曲。啊，切你就爱切有习气。你自一开始学甲讲家己有法度为安尼拍板呐，做甲一领啊衫安尼哦，学几冬才有法度家己做。我这红啊衫甲贴去，啊来缝这帽啊。家己研究的。系啊，家研究啊。啊，你敢那看啊，家己研究哦。咱先讲一句讲好做吼，无师自通。老师，这两领衫哦，这是要做什么人穿？啊，这都收到人咧穿的，这算。哦阮拢讲大意讲多才啦。啊，是啊，那你讲真命，就一定是查某的。我就是去看到迄新娘衫，啊，来穿这个形体来做。这个风这个新娘衫，我包括着你看真济无同款的花草啊，吼，设计里内底。来到大林，除了可以用漫步的方式享受曼城的悠闲以外，你也可以带着自己的小泽，轻松惬意地骑在自行车道上面，欣赏沿途的风景，还可以走访好几个让你流连忘返的美丽景点。哇，这一路骑下来真的觉得好舒服哦。沿途呢，我们历经了好几个漂亮的景点，每个地方都让人想要驻足停留。在这里玩一整天啊，你都不会觉得无聊。接着下来，请跟着我的脚步，我们要进入花的国度，共同感受花带给我们的抚慰。哇哈哈，哇！啊！一进来就被这个花海给包围了，哇，整个心情都觉得很疗愈哎。但是这些花到底有什么秘密呢？我来找个专家问问看好了。哇，当哎，哦，我真正是大开眼界呢吼。咱家吼，干那这个兰花差不多有几款品种？有咧新山，还有230个，够600个底下咧测试。啊，你算我还阁继续甲研发就对我啦吼。这兰花是毋是真正无简单？咱设备爱有够，你像吼咱这种温室嘛吼。哦。啊，你也看咱温度。开花一款温度。哎，啊，生长阁一款温度。生长阁一款温度。哎。哇，所以讲每一个无同款的阶层，就是爱用无同款的环境的温度，爱去甲培养。哎哎，对对对。就是讲我变那个栽培，变那个顾。啊，万不能若顾一个无好，伊全拢冷气啊变安怎？普通伫厝里吼。通风啦，光线啦，啊你若花有动，迄人带着就爽快啦。花甲人共款吼，不过伊阁特别需要啊较好的环境甲照顾甲培养。对对。哦，获益良多哦，今仔真正是去请教着专家啦。即阵讲吼，兰花的这个学问这么深。哇！没想到呢，小小的兰花里面却深藏着大大的学问，难怪兰花人见人爱。今天的 Let's Go 大玩家带大家来到大林走透透，我们在行程当中呢，感受到了漫游的悠闲、骑行的惬意、工艺的精湛、花匠的巧思，当然还有保留至今的名胜古迹，让我们再领略到了大林之美。有空一定要来这边走一走。Let's Go 大玩家，我们下次见。